其实要破解马太效应哦，就这句话：治天命而用之。你要顺应你的天命，你要善用它。可是谁知道你的天命是什么？只有梁氏飞星可以告诉你。你要对你的天命要有所了解吧。那天命就是体盘飞化的结构，跟时间无关。你不要管时间，你可以把整个时间都拿掉。好，现在这样没有大限，没有流年。好，你不管它了。你不要管时间，这个静盘结构、体盘所飞化的结构，就是你的天命。好，你现在天命，你去走记的路线还是走路的路线？就是这样。那如果你这个治天命而用之，你是顺应你的天命，顺应它，你善用它，你就可以过得非常好，你就可以像我们讲的那个图钉理论，爬到尖端。那爬到尖端，首先第一个就是避凶，你要知道你的问题在哪里，所以我们要懂得顺应你的天命。那每一个命盘有每一个命盘的特色。好，首先第一个，你就是把忌的问题克服掉，不可以做什么。像刚刚跟你讲的，就是说，因为你迁移宫来破了。然后是破了你的事业宫，破了你的财帛宫，最后再去破你的这个田宅跟兄弟。所以他告诉你，就是说你不可以去做，跟时空环境有关的这种相关的生意。好，结果过去你是做了嘛，做了，那现在收起来就好了，对，真的啊，你只要一收起来，你就发现啊，合了了，不用每个月再拿钱出来。对啊，那就整个就心情就放松了，对不对？那如果你还在做的时候，当然就会压力非常大了，因为每个月都要吞啊，还可以吞那个急，那这个时候你就会产生避凶，就等同趋吉了。然后第二步骤就是所谓的正循环了。马太福音所讲的马太效应，就是你要走正循环，因为正循环的时候，一对愈胖愈多嘛，就是越滚越多啊，那正循环就是走所谓的极化路线。走极化路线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到你越来越厉害。我简单讲，比方说我的学术好了，我是很幸运，被老天一直推到这个地方，然后就进去了，完全没有思考的空间。然后我的老师跟我讲一句话，无你就无头路啊，对我来教只会读书，我就没有任何考虑，就说好。如果当下有考虑到收入的问题，马上就会停止。为什么？那在这种情况之下，你看我就一头栽进去了，然后栽进去的时候，我的收入是怎样？连吃饭钱都不够。那你会不会打退堂鼓？会嘛？但是我从来没有打退堂鼓，我从来只是想如何延续下去，就是让它越来越好。然后我就想要去打工，有没有？回去做我的直销啊，干嘛，就想了很多方法了。但是中心走就是这一条路，一直要走下去。我从头到尾都是这样，所以我很幸运的地方是一直在走这一条路线，因为我觉得教课是我最快乐的事情。我可以这个昨天晚上失眠，但是今天起来教课的时候讲，马上又生龙活虎，但是做下去的时候，哇，就整个瘫掉这样。这样可以兴趣跟工作结合。对啊，因为你走极化路线，你就会快乐嘛。简单讲就是会快乐。好，那我很幸运的就是走到极化的路线，然后是被莫名其妙推上去的。那你们现在就是可以根据命盘的分析来做选择嘛。但通常人在这个时候选择的考量就会很多，我当时是没得考量。当我去做这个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到什么叫正循环的力量。因为怎样？第一个我要教课，对不对？那教课，我在5月份开始教课
8月份我就把课纲拟出来，我这个叫很幸运的，因为我7月份跟梁老师去新加坡教课，教完之后我整个好像脑袋就打通了，打通之后8月份我就开始拟课纲，然后那个课纲用到现在。那我的课纲定出来，我就照课纲去准备教材，然后一直沿用到现在。然后到现在的时候，我回首，从11年前到现在，我出了2本书，所以当下的决定就影响到我10年后的今天，对不对？那很幸运的是，我一直走这个路线，你会发现到我的学术专业越来越强，越来越强，是不是正向一直管上去，对不对？那我的学术越来越强，那我用的时间又比一般的学生还要多，因为这样我要教课嘛，对，然后呢我要服务客人嘛，所以我是一直在这个圈子里面打滚，我用的时间、精力、脑力各方面都比别人多，所以这个就一直正向循环上去，所以所创造的这个价值就越来越高，然后当然收入也就越来越高。啊，这个就是正向循环，所以马太福音讲的就是，凡有的还要再加给你，让你更好。那我不是这样吗？我在学术领域不是这样，正循环，对不对？那我不去做那些不该做的事情，是就好了。所以人生就是这样而已，因为天之道是叫做，补有余，不是补有余，这个叫损有余，补不足，那损有余补不足的时候，这是天道，所以它会平衡这个东西。但是人之道呢，叫做损不足，然后奉有余。损不足就是会砍掉你不好的，那个叫弱者就越弱了。你看我们这社会就是这样嘛，穷者越穷，因为找不到门路了。然后奉有余，就是会让这个有余的人越来越好，奉就好像奉承、奉养的那一种概念，就让它越来越好。所以你看你的资源，假设你现在是一个业务公司，你现在资源要给谁？是给业务能力越强的人，对啊。那给他的时候他就更强，然后弱的就更弱了，这叫自然现象嘛，这是人性嘛，其实我那时候养鱼就发现到一个现象，养鱼只要那一条鱼快死掉了，就会受到攻击，大家都吃它，对，都会吃它，啊，它就很快就挂掉了，啊，就被吃光了。其实这个就是我们自然界的现象。好，那你现在你去想想看，你怎么样去让自己更好？其实就善用正向循环。那你正向循环，你对什么有兴趣，然后你刚好手边又有这个资源，你就可以做得很好。这样子，好，我们休息一下。